吃的 Burger King 吃的快八块，麦当劳好像是五块多。那么电车还是最方便，四通八达。你看这，他们最喜欢喝咖啡，有没有？嗯，对呀、啊。哦。随便的咖啡店应该都几乎都满满的人呢。我看一下先。So, 来，接手。不用不用不用，可以。接手啦，可以。来啦。好。要上下的。哎呦，哪有上下？没有吧？等一下会有。我来饿啦，我饿啦，我太啦，我讲就饿。对啦，有个婆。我爬了的，因为我们这底下都是地下铁在走。哈？一个是电车，底下才是地下铁在走。哦，这里都有哈、哦。这是地下铁。Subway。Subway。麦当劳刚才看了3.2哦，所以一份啊。对，几号餐就有1号餐、2号餐、3号餐，就类似的。3.2欧。当地人这样讲，用什么表达？一哦，你要吃几号餐？他们这边讲都讲那个奥地用德文。是我说，Subway 啊。